兄弟姊妹，大家平安。咱原本也咧讲数数记吼，但是因为咱今日要举行圣礼典，所以牧师甲大家做伙来看一个人，伊的生命经历。这人叫做巴底麦，伊拄着上帝了，伊的生命改变。所以咱要透过伊的这个经历来学习一件真重要的代志。要领受上帝的话，进前咱同心来祈祷。是阮的主，阮感谢你的恩典。你透过圣经所记载的每一个无同款的人物，因的成功，因的失败，拢会当成做阮生命的帮助。主啊，这个时刻，我要来听你的话，恳求你帮助阮，会当有属天的智慧，会当了解你的话语内底的意义，也会当照安尼去行，互阮领受福气。也互你的名得到荣耀，求主帮助阮。我能来祈祷，奉耶稣基督圣主的名，阿门。咱今日所读的经文是记载一个牧人叫做巴底麦，伊经验着上帝的一个特别的经验。什么叫做经历上帝？经历上帝就是伫咱人生的路程中间去拄着上帝，叫上帝望着。去感受到上帝甲你伫地，然后被上帝改变的过程，就亲像今日的故事中间这个巴底麦，这主角同款。伊原本是伫一个路边咧乞食的一个人，但总是伊拄到耶稣，伊被耶稣改变，耶稣进入伊的生命中间，互伊整个人生完全无共款。咱称作这是巴底麦经历上帝的经验。牧师唔知影大家有这款的经验，伫人生的过程中间，可能是你真成功的时刻，也是你拄着困难、真失意的时阵。有时阵是伫真喜乐的时阵，有时阵是伫真悲伤的中间，有时阵伫厝内底，也是讲你伫工作中间，也是你伫路边咧行。上界这个机会是伫聚会的时阵，你感受到上帝出现，然后上帝进入你的生命中间，互你深刻去感受到上帝奇妙的作为，互你深刻去感受到上帝的大观念甲伊的美好，然后你的生命就因为安尼来改变，这就是经历上帝。所以伫无同款的情景下面，无同款的地点，上帝拄着你，你拄着上帝，然后你感受到上帝甲你同在迄款的美好。毋知你敢有这款的经验？为什么信徒必须要经历上帝？因为透过经历上帝，咱就对上帝哪理解、哪了解，就对上帝哪有信心，就当哪享受伫上帝所享受的福气甲恩典。透过经历上帝，咱就会当明白上帝的慈爱甲恩典。亲像约伯同款，约伯讲：我早前听过有你，现在我亲目睭看见你。亲爱兄弟姊妹，咱来到教会中间，可能逐礼拜咱拢会听牧师讲道，对无？咱伫教会中间的教会生活中间、团契生活中间，可能也会听到真侪兄弟姊妹的见证。但是你会知影，这是别人的经验。牧师分享的见证是牧师的经验，也是讲牧师听到的经验。其他兄弟姊妹咧分享伊的见证的时候，是个人主观的看法。但是你敢有经历上帝，这是完全无共款的。可能你听真侪关于上帝的代志，但是如果你若去真实去体验到上帝甲你同在，你会知影讲，咱所信仰的真正是一个活活的上帝。所以经历上帝对咱来讲，对咱的信仰生活来讲是非常非常重要。特别牧师嘛真期待讲，咱每一天拢会当经历上帝。所以如果你若期待有这款的经验，咱就来看巴底麦伊安怎得到这款的经验。相信透过伊的经验，咱也会当经历上帝。咱先来看今仔日所读到的故事。今仔故事讲，耶稣甲伊的门徒来到一个城，叫做耶利哥。当因要离开这个城的时阵，
突然经过一个所在，路边有一个人叫做巴底麦，伊是一个乞食，因为伊目睭无法度看去，所以无法度家己工作，所以伊必须要透过乞食来维持伊的生活。但是，伊虽然看袂到，但是伊听过耶稣基督的故事，伊知影有一个人叫做拿撒勒人耶稣，耶稣有大权能，所以伊心中嘛足期待讲，有一天若耶稣经过伊的身边的时阵，伊相信耶稣会当改变伊的生命。所以当伊见到耶稣经过伊的头前的时阵，伊就把握这个机会伊就大声喊，话讲大比的囝耶稣可怜我吧！这个时阵因为耶稣可能要经过遐尔，可能要去后一站，可能要去报道，还是要其他的代志，咱唔知。但总是伊迄个时阵是经过，可能无拍算要停落来。但是巴底麦知影讲这是伊可能一世人唯一的一遍机会。所以就大声喊讲：“大比的囝耶稣可怜我吧！”真侪人因为惊讲这个人若突然间出来叫了耶稣，耶稣可能后一站的行程会去用延迟落，所以就责备伊，叫伊莫出声。但是伊无要插别人伊就拿大声讲：“大比的囝可怜我吧！”伊即款大声话引起耶稣的注意，耶稣就停落来，然后可能越过头。就甲门徒讲，叫伊过来。因就对伊讲：“好，你唔免怕，你放心，耶稣咧叫你，你就起来，耶稣咧叫你。”结果咱看去着巴底麦伊真特别咧，伊马上将伊迄个外衫脱掉咱也知影，一些人伊拢穿一领内衫，一领外衫，这领外衫对伊来讲是非常重要的，外衫是真有价值的，因为因除了日时会当穿咧，暗时会当做会当做迄个被来夹，因为暗时迄温度会降啊真低，因需要一条较高的物件来夹咧，通常是用外衫，所以外衫对伊来讲是非常重要。但是咱知外衫有时真长，因为暗时爱做被嘛，所以因咧做工课时拢爱外衫爱撩开，爱用一个物件束腰，但是这个时阵，伊为着惊风害，外衫会风害，伊走去找耶稣，伊马上来脱起来。然后咱圣经写了真特别真活泼。伊讲伊跳起来，行到耶稣的面头前。咱这无看见的人较无方便，但是伊就是一心要去找耶稣，所以跳起来行到耶稣的面头前。然后耶稣就对伊问讲讲你爱我为你做啥物？这时阵巴底麦就把握这个机会，伊就对耶稣讲先生老师，我要爱会去你看去。耶稣听起伊安尼讲马上就对伊讲去你的信心医治好你照你讲伊受医好了耶稣讲这句话了，伊马上会当看去。照你讲医好了，伊就欢欢喜喜回去嘛但是圣经讲伊毋是安尼尔伊就跟对耶稣，成做耶稣基督的门徒。这就是今日咱所读到的故事。所以咱看见着今日这个故事咱个来看这个投影片就是照这个圣经所记载安尼伊最后跟对耶稣去，成做耶稣基督的门徒。咱要透过今日圣经的记载，耶稣所行的这个心理，也就是巴底麦去经历上帝的一个经验。咱来学习，到底有啥物款的因素，互伊会当有即款经历上帝的恩典？咱来安尼来学习。咱首先来看巴底麦其实有一个真重要的特质。这特质互伊有机会去亲近耶稣。这特质就是有一个热切渴慕的心啦。当然，巴底麦会当经历上帝，是因为是因为上帝的恩典嘛。那毋是上帝的恩典，咱无任何人会当经历上帝。但是，嘛是因为伊有心中的渴慕嘛。伊一心一意想要见耶稣，伊较无要将家己的需要，但耶稣表明，所以心中有一粒
热切的愿望，伊相信讲，我若拄着耶稣了，我的问题会当得到解决。所以伊无顾一切，别人来阻止，别人来责备，爱伊莫出声，伊拢毋管，伊就是要去见耶稣。亲爱兄弟姊妹，咱伫圣经中间吼，咱看去着有真侪人吼，有机会见到耶稣呢。但是毋是每一个人拢接受到救恩啊？上较明显一个例是啥物人？彼得多嘛。彼得多是面对面甲耶稣对话呢。但是吼，咱知影彼得多吼，伊感觉耶稣是一个麻烦呐。啊，伊心中佫惊讲吼，我万一若外面的群众吼，来老叫了啊，我的官位会不保吼，所以吼，伊心中受到伤侪代志操烦，所以伊无法度，伊无迄个较无的心，想要去甲耶稣真实的交谈，无欢迎耶稣进入伊的生命。所以无改变嘛，但是咱看起着巴底麦无共款，较无的心将巴底麦带到耶稣的面头前。所以，亲爱兄弟姊妹，咱来想看卖，咱来好好来反省。咱对上帝较无的心，你伫生命中间够真实去期待拄着上帝，咱够用较无的心听候耶稣伫咱的生命中间出现，互咱经历伊。来享受甲伊同在的美好。咱今仔日对咱的厝邻出门来到教会吼，可能这是咱每个礼拜拢爱做的代志，对无？但是伊有可能变成一个例行公事。今仔日咱若离开教会了，可能咱厝邻的人会问你讲：你今仔去教会有拄着啥物人？你会讲：我有拄着牧师啊，牧师徛伫台仔顶咧讲道。我有拄着倒一个兄弟，我有拄着好足侪遮亲爱兄弟姊妹。但是亲爱兄弟姊妹，牧师要问你，你有拄着耶稣？咱要相信，伫每一个礼拜中间，咱用敬虔的心来到上帝的圣殿敬拜上帝的时阵，耶稣就伫咱的中间啊。但是你有拄着伊？有一个真重要的关键，就是你有迄个较无的心，要迎接耶稣进入你的生命中间，来带予你丰盛的生命。我相信吼，大家如果若用较无的心来听候耶稣，毋是简单咱的生命会改变，咱整个教会迄个气氛，咱整个教会迄个文化会改变，因为大家拢较无耶稣，要来改变咱的生命。啥物叫做较无？就是我真正需要，我无这项物件吼，我会无命。大家，咱咧读圣经的时阵吼，常常看到大笔所写的诗吼，比如讲诗篇63篇，伊写讲伫旷旱无水的所在，我较无你，我的心切切羡慕你。伊嘛写讲，我的心切切羡慕你，那亲像鹿。切切羡慕溪水对无？咱这人若无啉水吼，一段时间了就会无失去生命嘛。但是你也有想过，咱的灵性若一刻无上帝，咱会失去咱的灵性的生命。我捌有一遍吼，我迄阵伫大专中心服侍的时阵，阮常常利用迄个假期会办一寡训练会，有时的训练中。做伙去爬山，其实做伙去爬山吼，迄大家感情会较好，会当互相扶持吼。爬山进前吼，其实阮爬迄毋是足大粒的山，阮是爬迄个吼嘉南平原最高峰啦吼，甲南边关相关吼，标高1234吼，1234公尺，叫做大东山吼。阮通常爱先爬一九龙山，较爬去大东山吼，迄伫迄关安尼的所在吼。常常爱爬6点钟。虽然毋是足大的山，但是阮爱做准备啦，吼。大家拢爱准备好势。有一遍吼，阮交代一个较糊涂的同工吼，叫伊准备啦吼。我迄个同工嘛去准备真侪物件吼，但是吼因为伤过糊涂啦吼。譬如讲阮爱食中昼顿对无？伊准备真侪罐头，但是无
准备开罐头的，派真重的物件派去到山顶，结果哇，大家看到遐罐头无法度食，搁派落来，水搁准备无够，哦，水准备无够，实在是真凄惨。爬到山顶的时阵，水已经啉了了，大家做喙呆吼，要行落来的时阵，哇，有够艰苦的，甚至路边人看人咧种田，迄压水的迄物件吼，也毋知是清气无清气，大家就走去想要食。啊，这互我一个体验，就是讲，你若无水吼，你身躯都无法度吼。咱无水就失去生命，但是你要理解，若无上帝，咱灵性的生命就会失去。所以你讲，就代表咧讲，我的心较无你，亲像鹿切切心无溪水，就是这啊。若无伊，就会无命啦。你要用这款的心态来欢迎耶稣进入你的生命。咱看巴底麦，伊遐尼切切心无耶稣，伊听见耶稣来啊，伊就大声呼求，来成就这个信念。圣经中间咱常常看到真侪人接受到耶稣基督恩典，就是安尼用这款的态度啊。譬如讲迦南的妇人人，伊是一个外邦的人，伊对耶稣嘛无真认捌，但是伊听人讲耶稣会当救人，伊有一个查某囝被鬼所困了，伊就来求耶稣。耶稣一开始为着要试探伊的信心，改成咧拒绝伊，但是因为伊一再去恳求，耶稣就伫伊的查某囝顶面行了这个信念，互这个外邦人共款经历上帝。所以咱看见着路加福音书咧讲，耶稣咧描述这个祈祷的时阵，伊讲吼，因为伊切切得求啦，所以的确起来照伊所需用的予伊。所以这种渴慕的心，会将咱带到耶稣的面前，将耶稣带进入咱的生命。所以我期待大家拢爱培养这种渴慕的心，会当帮助咱真实去经历上帝的恩典。然后咱来看巴底麦所做的第二件代志。巴底麦对着耶稣的呼召伊听到耶稣要叫伊伊马上真快反应伊将迄个外衫来脱去，马上走到耶稣的面头前，因为伊知影这是可能伊人生中间唯一的机会，伊爱把握掉的，所以迄个会真做伊脱界。外衫伊就来脱去，所以咱对安尼，咱来学习一点，来思考一点。这世间真侪人拢捌听过耶稣基督的呼召，但是就是有一寡人，因为心中也阁有一寡负担，也是讲一寡想法，至到无法度回应耶稣基督的呼召。伫咱所读的这段经文，咱对头前去看一下咱看到有一个人，伊是一个少年的官。马可咧写这个少年的官的时阵伊特别安尼形容，讲耶稣一看到这个少年的官就爱伊哦。耶稣看到伊就爱伊，这是一个真难得的少年人，处人好嘢，佮自细汉就遵守律法，受真好的教育，佮做正人的领袖，所以耶稣看到伊就爱伊，感觉这个人若会当来改变是真好。但是咱看见伊的结局是安怎？圣经中间讲，伊忧忧愁愁离开耶稣。为什么？耶稣对伊提出一个邀请，伊讲：你要变卖所有的来跟对我。因为耶稣真实知影伊生命中间有一寡束缚啊，这束缚就是因为伊的产业真济啊。所以面对耶稣的呼召，因为这束缚，互伊无法度回应。所以亲爱兄弟姊妹，咱看见着这个，咱就真实知影耶稣捌讲过一个譬如。耶稣讲这譬如，就是讲有一个人，一个好野人，一个主人伊摆设一个宴席，要请真济人来参与这个宴席。结果宴席准备好了，伊就切遣罗卜去邀请。原本已经设定要邀请的人，结果竟然这人拢来提示。一个人讲：
我拄好要一块地，我要起来看卖，我的产业伫遐，我要去看卖，所以我无法度去参加这个宴席。一个人讲我当下要5对牛，我要起来看卖，所以我无法度去参加。一个讲我拄当带某，所以我无法度去。所以这原本在设定要邀请的人，拢提示。哇！这个人，这主人就真生气，就叫这罗卜出去讲，紧去城内迄个街头巷尾中间去带遐送香的、占会的、目睭青面的、摆卡拢来坐。后来罗卜讲，抑阁有空位，伊讲阁去路林勉强人入来，头先邀请遐人，完全拢无机会。所以，亲爱兄弟姊妹，其实耶稣咧讲这个故事，就是讲耶稣基督。要邀请咱、呼召咱进入伊的恩典中间，但总是咱会因为世间的束缚来拒绝、来提示，即咱来好好来反省。伫咱人生的中间，如果若有机会去经历上帝，咱就爱用较无的心来珍惜把握，将经历上帝的经验看作上界宝贵的，甚至咱会当将暂时放落世上一切。来亲近上帝。咱来接续，咱来看巴底买的第三个真重要的特质，就是伊对上帝充满信心嘛。伫故事中间其实咱若详细来研究咱会发现巴底买其实对耶稣的认捌无真深入，伊捌耶稣也捌了无深啦。因为伊对耶稣有2种称呼。第一种称呼，伊称呼耶稣叫代笔的囝。咱来理解代笔的囝这个是一个弥赛亚的名称但是对一般以色列人来讲这个弥赛亚是一个政治上的弥赛亚，也就是以色列人因相信讲，代笔的后裔中间会出一个君王，要带领以色列来建立一个真强的国度，来将外邦这失民的统治的人来赶走。所以用这个名代笔的囝去称呼耶稣其实是表示讲伊对耶稣的认捌也个无正确啦。然后伊对耶稣的第二个称呼叫耶稣叫啥？叫老师啦。其实老师这个字虽然是一个尊敬的字，但是毋是对耶稣正确的称呼。对耶稣正确的称呼是爱叫耶稣叫主耶稣，爱称耶稣做主啦。但是伊无安尼做。表示讲，伊对耶稣的认捌无真深但是咱看见着，耶稣对伊讲讲你的信心伫何里？伊对耶稣又还充满信心，所以互咱理解着讲，有信心的人会当补满伊伫信学顶面的认捌不足。有的人讲我的认捌上帝到什么款的程度我完全认捌上帝了，我才要来接受这个恩典再接受洗礼。其实无需要来大家讲，你读到神学博士你对上帝了解只有无到1/1000啦。咱无可能完全了解这个丰富的上帝，但是有一件代志会当补满咱对上帝无完全了解，就是咱对上帝的信心。伫圣经中间咱会发现，差不多所有信仰还是讲经历上帝的人，拢甲伊的信心有关系。信心是互咱经历上帝的恩典。信心这件代志真特别，伊是一件奇妙的代志。你若经历上帝，你就对上帝哪有信心？你若有信心，你就哪经历伊啊？这是一种正向的循环。但是倒边来看如果你若无信心你就比较较无法度经历上帝。你若无经历上帝的经验，你就对上帝若无信心，这是负面的循环。所以咱首先爱知影讲，咱要安怎建立咱的信心。圣经哪能讲信心是安怎？信心是对听来，听是对基督的话来。所以才有一个关键，就是讲，咱若认真去研究上帝的话，研究耶稣基督的话，研究圣经的话，咱就会当了解，来建立咱的信心。因为圣经中间有真侪上帝予咱的应允。咱若对这应允有信心，咱心中就充满对上帝的瓦靠，咱就更有信心。所以这就是
咱来自行去看上帝的话，毋干那咱礼拜时听上帝的话，咱伫平常时嘛爱读上帝的话。咱伫10月份要开始咱后一期的这查经班吼，请大家当用心做伙来研究上帝的话，透过安尼来起造咱的信心。最后，牧师要甲大家分享的就是，咱看起着巴底麦经历上帝了后，伊马上有完全的改变。第一个改变就是伊目睭会当看去，伊毋是干那肉体的目睭会当看去，上界主要就是伊心灵的目睭嘛会当看去。伊看去即个，伊称呼做代笔的囝，称呼做老师的人，是伊生命的主。所以，伊的生命完全改变。伊马上做一个回应，什么回应？伊要跟对这个生命的主来服侍伊，这是一种稳定的回应。有真侪人真可惜啦，我伫牧会过程中，我嘛看见着真侪人，伊拄着困难来到教会，上帝稳定互伊。因听受这稳定了，爱欢欢喜喜都离开教会啊，无搁再继续经营伊的信仰生命，安尼是真拍算。为什么？就是因为咱看起着巴底麦，伊若了后去跟对耶稣了，伊会经历搁较济上帝的稳定，互伊的生命哪来哪丰富，哪来哪完全。所以巴底麦伊虽然是一个路边的乞食，但是伊知。伊找到生命的主，伊若跟对伊服侍伊，伊的生命会完全得到翻转来改变。所以咱透过巴底麦的生命，咱了解每一个经历上帝的人，伊生命拢会带来改变。咱应该爱马上回应，互咱会当持续地保持伫即个改变中间，伫即个咱人生的过程中间，因为不断去经历上帝。不断得到改变，咱的生命都丰盛起来。所以结尾来讲，亲爱兄弟姊妹，咱今日来看巴底麦伊的生命。咱回到头前，牧师所问恁的，你敢有较无要经历上帝？你敢有较无要搁较深刻去认识上帝，去领受上帝搁较大的稳定？我相信。只要你愿意，这个时刻你拍开你的心，牧师来替你祈祷。上帝的确听咱同心合意的祈祷，互咱伫这个时刻的经历上帝甲咱的同在，咱同心来祈祷。是阮的主，阮感谢你的稳定，感谢你透过圣经中间巴底麦的见证，阮真实明白。一粒较无的心，会当带阮来到你的面前，会当将你放伫阮的生命中间。恳求主帮助阮，互阮透过阮的信心，虽然阮的信心真细，但是恳求主你加添阮的信心，阮更较认捌你，更较经历你，也当得到生命真实的改变。求主帮助阮，奉耶稣基督的名。阿们。